吃羊杂，俺大们，这一大锅的羊杂啊，羔羊羊杂，吃着就是嫩呐。哎，这里边竟有这个羊肚、羊肠，还有心肺，就这4样啊。吃着特别嫩。里面就是这些，原食材是1斤，8成熟的，只有什么呢？比例我跟大家再说一下啊，比例是20%的肚子，10%的红肠，10%的肥肠，剩下60%就是羊心和羊肺。只要原材料好了，怎么做都好吃。你不管是炒也好，炖也好，怎么吃都好吃。爱做饭的朋友啊，一定要给家里人做一顿好羊杂。锡林郭勒区域公用品牌。认准这个标识啊，大家不会买到假货，因为我卖的是品牌羊杂。